善良的魔女。皇子的先导者的身份，这我们书中也有看到嘛，对。都不是假的哦，硬要提到这个。其神，钢之圣女，现在对钢就很敏感，有没有？的确就是他本人，为了保护对方而丧命的伯爵家之女。破除禁忌，受到了致命伤。你看，这种力量是不能持续的封印，对不对？就像是黎恩一样，一开始有瓦尼玛，其实还是很弱，要不断的磨练。这力量很强大，但是正因如此，你就要去面对它，去修炼它，瓦尼玛才越来越强了。半年后复活。腐败的迹象呈现奇妙的状态，带回故里，半年后自己醒过来。我原本还想说，是不是跟地精有关？按照他这样的说法，有没有？就是莫名其妙。你死了，就像就莫名其妙，半年后，又醒过来了，我又复活了。我靠！20年前，所以劫色，他加入劫色是在20年前。剧情聊天室我就不看太多了，我怕，也希望大家好不好，彼此尊重、包容、友善，请勿剧透。所以这样也有一点可能，因为他们都是什么，都是奇神的启动者，跟奇神有关，然后也就变成了不死者，所以克洛也是他的团长。因为后来他也有奇神嘛，有可能有没有，他本来其实也是拥有奇神的，所以反过来说，黎恩说不定也已经是不死者了。这边有提到猎兵之长在生前并没有这个身份，而且皇帝也不是也是启动者，但他，对啊，他寿终正寝。这边其实也都有提到我的疑问，有没有？毕业之后似乎有长高了，年纪还是有增长。黑兹艾尔贝里希，宰相也知道。巨硕黄昏，又来了新的。巨硕黄昏听起来感觉有没有，就是希望把巨硕给终结，黄昏嘛，就是要消失了。
众墨预言波及到全世界。灵脉整个超级大混乱，会不会就是那颗球？有没有？两只小兔子。地精之掌的心腹，黄色小胖学长，很有天分的工匠。斯密特那个小鬼。他也不是小鬼啊，还是爷爷啦。完了，宰相自己联系地精。呵呵呵，强迫他接受的吧。有这样一段记载。見えにより古の血が流されし時、黒き聖杯への道が開かれん。祭品献出上古之血时。黑色青杯之路，上古之血不就是母女你吗？汚れし聖獣が終末の剣に貫かれ、その血が聖杯を満たすとき、大いなる黄昏は始まらん。他一直没有提到帝国之前的两个圣兽是谁？污秽的圣兽会不会黑暗龙？有没有？我们可能等一下晚一点可以看之前黑色的史书《黑暗龙》，可以再看一下它到底是怎么冰荡诞生的。终末之剑贯穿，污秽的圣兽遭终末之剑，还是这边这两段就是在说我们打黑暗龙啊？祭品，我们再继续看下去啊！上古之血，皇帝陛下啊！我现在一直反复回来看《黑色星杯之路》，所以这一个污秽圣兽是接下来才要发生的事情。或许在这座大教堂底下有个神圣的空间，起始之地。
地下消失了，空间整个消失。跟其他地方进行转移。大地的圣兽，所以焰之圣兽，他有之前有提到啊，有一个圣兽就是GG了。消失无踪的女神圣兽之一。黑暗龙也只是眷属。见根源虚无之剑，黑色工坊制造的特别武器。哦，现在越来越吓趴了。ミューズ，どうしたんだ？ほう、何か気づいたのね。今は。少しでも手がかりが欲しい状況です。何でもいい、どうか話してみてくれ。そうですね、根源たる虚無オリジネーターゼロ、すなわち OZ なのでは。アンス就是牛排的アンス不是黒の工房がミリアムやアルティナさんにつけていた形式番号か。お、OZ？ な、なんですかそれ。やっとたどり着いたわね。あ、この声。来了、姐姐。姉さん。ようやく現れたか、放蕩娘が。ミスティ、クロチルダさんか。独自に動いているのが聞いていたの。你讲清楚说明白啊！我可怕。久しぶりね、ババ様。エマにセリーヌ、七組のみんなも、それとライサンダー卿、仲立ちしてくれて助かったわ。いや、家族がすれ違ったままなのも悲しいですからね。姉さん、どうして。やっぱり戻ってくるつもりじゃないのよね。ええ、前にも言ったように、私の忠誠は名手に捧げている。盟主、盟主这么好。その意味では、あなたやババ様みたいに魔女としてのみは振る舞えない。鋼の聖女、あの人がそうであるようにね。だから何なのよ、その名手ってのは。对啊，为什么要效忠他？どんな人物かは知らぬが、大した入れ込みようじゃな。ならばビータ、主がこの場に現れた理由、ようやく結社がどう動くか決まったというところか。ええ。神器を使った3つの実験結果を受けて、私以外の使徒6名が全員一致で決定したそうよ。私が戒めてきた禁忌を破り、宰相と知性の大いなる黄昏に協力して、終焉の中で幻影計画を完遂することを。わあ、所以之前有没有我们还想说是三方势力，就是至少杰瑟跟宰相对立，有没有啊？我们再跟他们尬，就现在有没有直接啪？愿意协助？それってそういうことか。先月から結社が姿を消したのは。帝国から撤退したからじゃなかった。
自分たちの計画を何としても進めるために敵対者と裏切り者に恭順することを検討していたわけですか。反正对于杰特来说，可能就是要抢，感觉就是要抢夺至宝嘛。对啊，化验计划就是要把那些至宝换出来，就是主要是要把那至宝给弄出来，就像之前在空轨。